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地方是日本神户乡下的一个小镇，也是我生活的地方。我是4年前从中国的武汉搬到这里来定居的。其实最开始我没有打算在这里买房，甚至没有打算买房。但是当时因为口罩事件刚刚结束，日本的房价比口罩之前低了30%。不过我觉得这个房价是一定可以涨回来的，因为当时给我办理签证的行政书士就跟我说，他们的业务量比往年涨了100倍。那我当时就想，那这日本未来2-3年一定是一个移民的高潮。那这么多人来的话，那房子就一定会涨回来，而且可能会涨到比口罩之前更高。不过一开始我的想法也不是马上就在神户买，我是把日本所有的城市都去了一遍，大小城市。我最开始其实是想去札幌的，因为我非常怕热，但是我不怕冷。但是我最后综合考量，还是选择了神户定居。你们现在听到的这个声音是蛐蛐声啊，这个不是我的手机坏了。神户每年7、8月份的时候是不允许除草的，因为这2个月是昆虫繁殖的季节，如果你除草的话，就会破坏生态平衡。所以一到这个季节，我们这个社区就全都是这个声音。对面这个邻居准备出去遛狗。最近的这1个月，神户的温度异常的高，是突然热起来的。こんにちは。我跟邻居打个招呼，他看到我了吗？那不说一声的话，不好意思。今天是因为早上才下了一场雨，温度降了一点，所以我现在出去准备吃个饭。有很多的网友希望我分享一下我是以什么方法到日本定居的，并且花了多少钱。那么我今天就跟大家聊一下，但是每个人的实际情况不同，所以个人经历呢只能作为参考，不能作为唯一的答案。我在我之前的节目里面我说过，我是把国内的房子给卖掉了，我拿着卖房子的钱加上我自己本身的一部分存款，我是这样来的日本。然后我当时换钱的汇率是100日元兑换4.8块人民币，平均是这么一个价。落地日本连带买房和开店，我差不多花了2500万日元。但是我准备的钱不止这么一点，我准备的钱多一些，因为我当时差不多是抄底了日本的一个房价，然后我买的又是日本的乡下，所以我就差不多花了这么多钱把这个事给办成了。那么按照日本现在房价上涨，但是汇率又跌了一点，那么现在准备3000万日元应该和我当时的资金是差不多的，因为毕竟来说这边的房价也就差不多是这么一个水平，1500到2000万买的就是很不错的了，3000万以上买的都是豪宅了。开个店养活自己的开销也不大，根据每个人做的生意不同，投个1000万肯定是能把这个生意给做下来。反正我当时没投这么多钱，不过怎么说呢，就是1000万日元以内开个店做生意养活自己不成问题，但是可能也没有多富裕，每年交税和后生年金基本上是处于一个持平的状态。然后差不多1000万到1500万左右，你买到的房子就是这种。再多花钱的话，买到的就新一点；少花钱的话，买到的就旧一点。大部分是150平以内的一个占地面积。日本的房它都是私人出售的，有时候同一片区域它的价格差距很大。周边的环境对房价的影响很大，比如说像这种公园旁边的，它的房价一般来说要高一点。就这种围着社区公园一圈的房子，它正常来说是要溢价不少。日本现在把经营管理签证提高到3000万日元，其实际你算一下就会发现这个钱好像刚刚够，刚好也就是你在日本乡下买个这样的房子，然后开个小店的一个水平。如果是第一次看我节目的网友可能会觉得住在这种乡下会不会不方便，这个完全不用担心，因为从这里坐车到市中心只要半小时。日本对这种乡下社区的规划也做得非常的好，基本上每一个社区都有一个大超市，比如说像前面的这个日常买菜啊购物肯定是没问题。乡下地方有很多这种集中的商业区，像日常如果不想在家里做饭的话，出来吃也是可以的。像我现在就是准备去吃这家店是一个连锁的咖喱饭餐厅，我是看到今天和吉伊卡哇有一个联名的活动，所以我就准备来吃这个，就是这个活动，消费超过1000日元可以抽奖，可以拿到这个小礼品。这家店也是我在社区里面经常来吃的，有时候不想在家里做饭就会来吃。看他把那个活动贴到社区的公告里面了，就是这个。好，那么我现在就吃这个套餐。我的餐上了，它基本上和这个图是完全一模一样的。中间的这一小块是猪排，旁边咖喱里面白色的是扇贝，
这个咖喱饭比平时吃要贵点，它今天有这个活动，但是我今天没有抽到。其他这个抽奖的概率中奖率还是蛮高的，所以我可能未来几天都会来这里吃。他上次和宝可梦有联名的时候，我抽了4次，中了一个大奖。我以前没发现，他家咖啡才200，我来一杯吧。这个不是抽奖，这个是点咖啡送的，一个小挂件，6个使一套，挂包上面，集齐了之后可以变超级赛亚人。咖啡就是一般的咖啡。味道还行吧，就也只有200块钱吧。像社区里面经常有人摆这种自动贩卖机，这种是自营的，就是你去买一个机器，然后挂在家里门口就可以了。根据地段不同，一个月能够赚个1到3万不等。你像他家这个房子正好就在公园旁边，他这个肯定买的人就要多一些。像这种社区的公园是隔一段就有一个的。日本的小孩下午2、3点就放学了。他们大部分都喜欢来这种公园里面打棒球、踢球，因为最近温度比较高，所以看不到什么人。凉快的时候，这个公园里面是经常有人在玩的。回复之前一个网友的提问：你家走到公交站有多远？没多远，就是出来就是。每个社区都有很多的公交站，电车站也很近，也不远。神户是一个长条形的城市，它规划的非常的好，靠近海边的它全都是市区。但是所有的乡下社区基本上到市区它都只要半个小时，乡下到市区也被电车线路给串联起来，一些大型的购物中心也分散在乡下的各个区域，这也是我当时为什么选这里定居的一个原因。这个车站就是我最常坐车的一个车站，这个车站旁边有2个大超市，从这里下车然后顺便带点菜回去还是挺方便的。车站附近的这种小公寓，在神户的乡下，它就是个白菜价。这个还是好一点的，步行到车站是4分钟，680万；便宜点的79平的280万，这个是可以直接住的，还有比这个更便宜的，但是那一种就必须要装修了。那一算装修费的话，其实又不划算。我现在就到社区里面的业务超市了，今天准备在这里买点菜，现在还出了彩虹。这个业务超市是我们这里比较小的一个，但是今天顺带就买一点吧。在日本日常买菜花不了多少钱，我一个月也差不多就是花个4到5万的。我最少的时候一个月买菜就花了3万多一点，因为吃其实花不了多少钱。给大家看一下西瓜，这个就是经常说日本人吃不起西瓜的一个价格，1580这么大一个。看这边还有，吃不起西瓜，吃不起米饭。我就想不通为什么有人会相信这种鬼话。食材在任何一个国家，它是底层的一个生活保障，它不可能存在说吃不起的一个可能。业务超市正常进门的地方，它都是卖蔬菜的，这个超市主要是卖食材的一个地方，所以它的价格相对来说是比普通的超市要便宜一些的。韭菜是98，可以买3包回去做一个韭菜炒鸡蛋。其实家里的青菜不少，但是来了嘛就补一点。再买一点茄子，就拿这个小包的茄子吧，这个1包就够了。它这还有这种礼盒装的小茄子，这个挺可爱的。这个面比较好吃，这个就有时候不想做饭，然后把它煮熟了。它这个是蘸着吃的，这个也可以来1包。它这个是柚子味的，这个我很喜欢。今天主要是要买点肉，家里的肉没有多少，青菜还有不少。这个小香肠我经常拿过来做早饭，就是煎一下就可以吃。还有这个也是，这个我喜欢搭配面包的时候吃，就是把它煎一下，然后夹在面包里面当个早餐，还不错。像鱼的话，我买的比较少，主要是我不是很喜欢吃。还有这种螃蟹我不会做，但是像这种海鱼在日本卖的真的是非常便宜，而且现在这个时间还打折。这个手卷寿司再来一盒，明天早上可以吃。像这种成品可以直接吃的东西，一般卖的来说是贵一点，比直接买食材要贵一些。像这个鸡肉的话，我每次都要买一点带回去给我家的小狗吃，因为它是流浪狗，它不喜欢吃狗粮。我每次都用这个配一点。我自己的话，要不每次就买整鸡回去煲鸡汤，要不就买鸡翅回去做炸鸡吃。你看它现在这个时间段肉都打折，
这个现在是打7折，价格不贵吧？排骨在日本卖的很便宜，也不知道是为什么，反正就是比猪肉的价格还要便宜。这个我很喜欢买，因为我总在家里煮排骨汤。这个黑毛和牛也打折，打9折，那就来一盒。这个品质还可以，价格也还行。好，肉就买这么多就够了，买个酱油吧。那么肉买这么多就够了，家里确实没酱油了，但是我看了一下，我发现这里没有好的酱油，然后就没买。然后我想吃汤圆，汤圆在日本是不好买的，我经常就买这种大福当汤圆吃。有很多在中国吃习惯了的食物，其实在日本并不怎么好买。但是今天就运气很好，今天它确实有汤圆，我就拿一个汤圆吧。汤圆平时是真不好买，就很多次都没买到。过年的时候元宵节就没买到。好，这么多就够了，不用买了。然后我总共买了7787。最后来给大家看一下我总共买的食材，因为家里还有不少青菜，所以今天没怎么买青菜。这个是猪肉，然后这个是牛肉，这2个是排骨，这个是鸡肉，然后这个是火腿。我正常情况在家里1周买的食材是差不多1.23万，有时候便宜点的是不到1万，因为吃确实是吃不了多少钱，因为是我买的7700的嘛。这个超市到晚上大家都来买菜，因为这个超市卖的菜是比较便宜的。好，那么现在买完了就准备回家了。我在节目的开头讲的是经营管理签证，我没有讲人文签，也就是工作签。那么我现在再来给大家讲一下工作签证。工作签证它的要求其实是比较高的，特别是现在它对工作签证是一个收紧的状态，它要求你有日语的 N2 级别，而且人文签证普遍的收入并不理想。如果你没有在日本读过大学，那么你基本上也就是拿一个30万以下。这个收入如果你是一个人来日本打拼，那没问题。但如果你是拖家带口的，你是准备到日本定居，那这个收入就太勉强了。你自己拿人文签证，你老婆孩子拿家族制在，你工作签证的这一份薪资就太吃紧了，然后你老婆最后还要去打一份临时工，然后这个结果就是过得很辛苦。而你本来的目的是来日本过生活的，所以人文签证其实是不适合的。而且根据我的采访，日本的人文签证它没有那么公平。我在我的上一个节目的片尾我也讲到过，普遍都存在一个违法加班的情况。有些人可能就想问的就是人文签证不行的话，那留学签可不可以呢？其实留学签走的路子也和工作签是一样的，要不就是语言学校毕业了，然后运气好找到一份工作转人文签证，或者是开销再大一点，语言学校毕业了之后考大学，大学毕业了之后再找人文签证。现在的留学签对考勤查得很严格，以前的留学签证可以靠超时打工来赚钱，现在也没有办法了，这条路是锁死了。说白了，留学签也不适合拖家带口的一起来，所以现在摆在面前的其实就只有经营管理签证一条路。经营管理签证虽然看起来门槛比以前提高了，但是我节目的前面也说过，如果你实际没有3000万以上的话，你也很难在日本生存。这个提高只是把以前的隐形门槛然后立了一个规则而已。好了，那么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看呢，请记得点赞、关注、收藏。有什么想讨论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